家养的鱼都太小了，来我这儿让你玩大虾。我养的鱼小，哥们儿，我1.3米，大面饭，之前还有个大鲨鱼缸，嫌我鱼小，你家是开海洋馆？好，珠海长隆是吧？这回这是海豚馆呗。我说实话啊，姐，海豚没比我养那些东西大多少。这个现实中现实中这么大吗？对啊，然后我给他们看过你的视频哦。哎，你好，我想问我那个海洋自然的事儿，你也跟他说了？我给他们看过你的视频了。养不了，智商太高的动物，我的智商养不了，姐。你别走啊，我还打算教你怎么带虎鲸啊。姐，你看看这有啥事儿吩咐就行啊。那接下来我们去做 B 超。可以啊。这台机器拿的时候要特别小心，无论怎么样，你都要把它用手抓住，因为我们这机器呢，价值100万呢。多少？100万！这个机器比我家大部分动物加一起都贵啊！而且现在场面非常诡异，100万机器手里拿着，前面侧躺一个虎鲸，旁边还有2给虎鲸按摩的人。老师，那个咱确定是给虎鲸检查身体健康，不是组团碰瓷儿是吧？姐，你看看有什么我能做的，一个智商就行。我从小到大的梦想就是训个虎鲸。那等一会儿我们就去做他们的饲料，他们可是一天吃很多的哦。长隆的大象几百斤草料我都弄了，它吃它能吃。不多啊，一餐30斤，一顿14头，一天8餐。8餐？这食谱一天得喂进去多少钱呢？姐，你慢点，我跟不上。小鹅这么大些，吃什么长大的你啊？他们知道你是海洋之灾，不吃你鱼是很正常的。要不你去海牛、海豚去喂？也行。喂食可以，不要让他们做表演行为。哦，不做表演行为。但是这个，还有那个，他们硬要表演咋整啊？那我们管不着。这是海牛，不是哥，都胖成这样了，咱还喂啊？没事啊，你喂吧，这比前几天都瘦了20斤了。事实证明吃菜减不了肥，而且海牛的嘴居然是分瓣夹菜吃的。哎，这有个小宝宝来，那你多吃点。胖这样的就别跟人家抢了呗，起来，哎，推不动。在长隆做了1天牛马的我，现在只有一个想法：他们是真舍得花钱呐！长隆飞船乐园是拥有超大水族箱、超大人工造浪池和超大珊瑚展区的超大海洋馆。光是虎鲸区每天的运营成本我都无法想象，甚至还搞了个虎鲸音乐节，让人类表演节目逗虎鲸开心。而干了1天活的我，也终于获得了虎鲸的信任，甚至园方给我颁发了海洋之星的荣誉，更是得到了指挥虎鲸行为展示的机会。我可以起来了吗？可以，姐，这不好指挥虎鲸。那啥，你喜欢来红章鱼不？送你2个玩啊！